所以我们能有一个家庭吗？你会娶我吗？不是将来，是现在。你能娶我吗？我也想结婚，但现在还想闯一闯事业。我现在，我懂，我明白。小姐，楼上还有一些我们的经典款，你要去看一下吗？好，这边请。这件婚纱是我们店的镇店之宝，很漂亮吧？我可以试这件吗？当然。可以帮我拍张照吗？可以呀。你先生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其实是生日礼物。那个，我先去给您倒杯水。
最近忙到怎么约都约不出来。最近在跟韩国谈并购的这件事情啊，我连生病都没有时间了。你的，谢谢。哎，你有小弟的消息吗？听说好像恢复的不错哎。那你呢？真的没有影响吗？觉不觉得腰又变细？死样子，我要带尿不湿出来，少了一个肾应该特别频尿吧？早就戒了。嗯，我有一个朋友在南极。你看，嗯，我可受不了，每天就这样倒着站在地球上，这好累。倒着，嗯，这种台词只有你想得出来。嗯。你最近有没有认识不错的人啊？没有那种想要把他扑倒的对象。真的这么可惜啊？是有点可惜。那你呢？你自己呢？我？不可能。嗯嗯嗯，一个都没有。一个都没有。这家我公司女同事传了一个网站，我应该一早传给你的，真是的，怎么就没想到你呢？是不是骗人？看到没有？我一看现在这样子啊。走，下次我请你吃饭。嗯，好了，小心点啊。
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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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